Hey yo, what's up？ 这是 Harry。今天呢，我们给大家录制一期新的球鞋开箱视频。今天我们要讲的这双鞋呢，其实也是最近要新发售的一双鞋。那么马上也要到11月了，不知道大家的钱包还好吗？不知道大家购物车清空了多少？我们今天要聊的这双鞋呢，其实就是和双11有关的一双鞋。那么究竟是哪一双鞋呢？看我们的节目就知道了。那么我们就开始吧。好，我们今天要聊的呢，其实就是这么一双鞋，一双 Jordan Brand 的鞋。但是呢，我们在聊它之前呢，还是先来说一些跟这双鞋有关的一些事儿。大家也都知道，双11作为一个全民狂欢的节日，其实呢是起源于咱们国内的，而且呢起源就在几年前。最早呢是因为这个双11 4个1看着很孤独的样子，所以说呢就被很多人调侃成了光棍节。在之后呢又被电商给盯上了，所以说呢逐渐就演变成了一个大型的剁手的一个节日。然后呢这个呢其实也是被一些国外的运动品牌给盯上了，包括呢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这个 Jordan Brand 呢也为这个光棍节 Sales Day 推出了很多有意思的鞋款。最早呢 Jordan Brand 只是顺应着这个潮流，在双11当天会在线上独家发售一些鞋款。最早呢我们可以追溯到一个 Air Jordan 13的 Gary Toe， 还有一个 Air Jordan 13保罗的一个 PE 的主场色，这两个呢都是在双11发布的鞋款。然后在之后呢，这个 Jordan Brand 推出的这个光棍节鞋款 Sales Day 的鞋款呢就有主题相关的了，包括了2双 Air Jordan 13的一个情侣鞋款，还有后面推出了一个 Air Jordan 4，还有包括去年推出的 Air Jordan 6，都是和这个光棍节有关的。当然今年我们要讲的呢，这双也是和光棍节有关的一双。好，在和大家闲聊完之后呢，我们现在回到鞋子上面。首先呢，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这个鞋盒。可以看到这个鞋盒呢，也是采用了特殊的设计，整体呢是呈黑色的一个鞋盒。然后在这儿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镭射的图案，在里边呢有一个 Jumpman logo。这个镭射图案呢，其实就是这个芯片的一个图案。然后呢，在黑色的部分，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其实是有文字信息出现的。在这里呢，是这种像弹幕式的一个分布，在这里出现了的文字信息呢，是 Jumpman 0023，还有包括 Air Jordan 13 Low 的英文出现在这儿。鞋盒标这里写的是 Air Jordan 13 Retro Low GC， 这个 GC 的意思呢，就是咱们大中华区的意思。然后现在我们先开鞋盒，看一下称纸。称纸呢，其实也是有特殊设计，在上面呢同样出现有文字信息。然后我们把称纸掀开之后呢，就可以看到今天的这双鞋子了。好，大家现在可以看到这双呢，就是 Jordan Brand 为今年双11所打造的一双 Air Jordan 13 Low。可以看到这双鞋呢，它整体呢都是采用了这种微绿色加上黑色，很简单的颜色组成。而这双鞋它的设计主题呢，其实也和往年不同。往年呢可能就是这种情侣啊、爱啊，包括像一些很火热的一些颜色。而今年这双呢是采用这种颜色，这种颜色呢其实就是双11的另外一个主题网络。而这双鞋呢也是正好的就反映了这个现在如今的社会里面，大家和网络越来越分不开的关系了。所以说呢Jordan Brand 在这个 Air Jordan 13推出了23周年，打造了这样一个特别的主题，我觉得还是蛮有意思。那么我们就来看一下这双鞋它的细节吧。好，我们可以看到这双 Air Jordan 13 Low 呢，它的鞋面呢其实和其他的 Air Jordan 13大概相同，都是采用了很简单的材质。包括在这里呢，还有包括像鞋头这块黑色部分呢，都是采用这种皮质，然后后面的这个黑色部分呢，都是采用了翻毛皮的材质，其实真的很简单。在上面呢，也是出现了很多 Air Jordan 13标志性的细节，包括了在侧面上我们可以看到有线条勾勒出来的这种花纹，还有在鞋头这里有一块小布标，在上面呢有一个 Jordan 出现在这儿，在背面呢是一个13的罗马数字。而这个 Jordan 的这个字样呢，这个字体呢，其实和常规的 Air Jordan 13还有一些不相同。我们仔细看呢，可以看到这里呢是采用这种像素的这样的一个字体，这个呢其实也是和网络这个主题有关的。鞋舌这儿还有一个 Jumpman logo， 包括在鞋后侧方这里呢，还有一个金属的 Jumpman logo 贴在这里，还有它的鞋垫上面呢也有 Jumpman logo， 同样呢也有特殊的图案出现。大底呢是采用这种夜光材质的，我们在关上灯之后呢，就可以看到一些东西。那么这些呢，其实也并不是这双鞋的全部细节。这双鞋呢，大家看着这样觉得很简单，其实呢，它还有彩蛋出现。这双鞋呢，其实一共有3个形态。
第一个形态呢，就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形态。第二种呢，就是我们刚才说了这样有一个夜光的一个大底，那么它的斜面上呢，其实也是有夜光出现的。第三种形态呢，其实是在紫光灯下面的一种形态，在紫光灯下面呢，可以看到它斜侧身的这样线条全部会散发出不一样的颜色。那么这些呢，其实才是这双鞋全部的细节。那么不知道这双藏有彩蛋鞋你觉得如何呢？那么这个呢，除了鞋子之外，其实还有推出服饰，包括像配件等等东西。然后配件呢，我可以给大家介绍，首先呢有一个鞋包，还有呢就是这样的一个金属的一个吊牌。这个吊牌呢其实很有意思，它做成就像这种很像芯片的样子，前面呢是一个 Jumpman logo， 后面呢就是这种芯片的一样设计。在这儿呢有一个二维码，你在获得这个之后呢，扫这个二维码，还有一个神秘的小彩蛋。那么这两个东西该如何获得呢？这个吊牌呢，其实就是因为这双鞋我们也说了是双11限定的一双鞋嘛，会在11月1日在天猫的旗舰店正式发售。那么你买到这双鞋呢，就会附赠这样的一个金属的一个吊牌。那么这个鞋包呢，其实就需要消费到2000块钱就会赠送的一个鞋包，不知道你觉得如何呢？我反正觉得这双鞋它细节真的蛮多的，还是可以入手的，因为也算是蛮有诚意的一双鞋。如果你喜欢这双鞋，想要配件呢，可以提前入手。如果你觉得只是想穿或者想收藏，这个呢其实也可以观望一下价格，大家也懂的。那么我们这期节目到这里也就差不多了，下期想看什么节目也可以告诉我们，我们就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